静谧，哪有什么不妥？就是，我看啊，你是在雪原苦哈哈惯了。放心吧，我相信杜阁主自有他的安排。 族不是暗影族，即使邪族主力了还等什么？上！父亲，一对角魔邪族往要地方向去了，我这边带人去接应林家。 急什么？等林家人都死绝了再说。皇儿的死，总要有人还吧？父亲，应云鹏何时来呀？ 协助大家不要慌张，保护好灵草。 的人怎么还没来？应该马上就到了吧？应该<天>，他们到之前，我们早就被杀光了。你想尽死灭了我林家镇？不会的，苏哥就答应过我，啊、他们一定会到的、啊。先准备好，杀！嗯 你现在带人去包围要地，待林家人死光了再出手。少阳，阁主，少主已先行离去。什么？林家人闪开！ 抬走！阁主，杜阁主，你们为什么？灭口！ 杜少阳所料不错，角魔族果真是为墨海大师而来。此战我人族勇士重创邪族，料想会有一段安定的日子。 只要墨海大师完成封印，阻隔幽冥，我人族便可永世无忧。谢首将。末将在。此番大战，我各小队各有损伤，抚恤嘉奖，莫要懈怠。遵圣女令。 圣女，阴风谷一战，凌家镇全员战死，高于死不见尸，想必已是临阵脱逃。海天督战不力，请圣女责罚。 秦烈，逝者已矣，节哀吧。秦烈，我与谢守将谈过了，准你带他们回雪原安葬，之后再来紫无城，我们一起回玄天龙神府。 是不是想对秦烈布下情引，却被易经常反噬了？你这是何苦啊！秦烈来历不明，又有多番惊人之举，我就是想探清他的底细。那你派人监视、探听便是，何至如此？是我思虑不周。此事不可被人知晓。 尤其是你父亲，这次你先别着急回去，尽快把青印拔除吧。 秦烈无职，此战幽冥，生死难断。若不归，有关汝祖秦山之往事，应诉于你，以免你寻错方向，与真相失之交臂。秦山前辈善练气，曾大恩于我凌家，我也曾与你说过，前辈常与我饮酒聊叙，实属谎言。 那是为了安慰你失去至亲之心罢了。前辈失踪的前一晚，曾来寻我，提及你幼时性情暴戾，七岁时突遭劫难，失去记忆。前辈知我凌家镇风气纯良，特将你带来，耳濡目染，感化品性。我问及你脑中纪灵珠是否是前辈刻意为之，前辈未予作答。 机关其神色，亦不见一丝端倪。一日，秦山前辈失踪，至今杳无音讯。今番子雾海之行，心中预感吉凶难料，便将真相告知于你，唯恐一旦身死，昔日谎言会将你误导。见此信时，吾当命绝。秦烈无知。 与世交托于你，无心深安。望加珍重。<laughs> 哎 青莲，你这寂灭玄雷虽已具形貌，但没有灵阵图的相佐，还算不上是灵气。若想发挥全部的威力，需刻画灵纹才可。你若有心，待葬了凌家人之后，可以随我大师。谢谢大师。大师之言。 一定铭记在心。晚辈此刻心情沉重、啊，见单。回家。 停，原地休息。你随我来。给你取名少阳，便是望你年少扬名。可你实在是太让我失望了，父亲。林家镇罪不至死，且小娘的死，帮衬外人，坏我大事。父亲。 孩儿自知，成大事者当不拘小节，但林家镇是微臣，有必要吗？有必要。你知道你为何失败吗？就是因为你尚存一丝犹豫。父亲未曾让孩儿一定要赶尽杀绝。你竟敢忤逆我！今日为父便废你一身修为，你好好回顾。 日后真心知错，方可修炼。非我修为，还不如杀了我。啊啊啊啊